他那个戴着钢盔的警察照一下李玉红，那不有戴着钢盔的吗？给他拍一下，给他拍一下，给他拍一下，那女的拍一个脸，拍着你的脸，你土匪！哎，那你这女的照一下你的脸，你土匪，把脸展开，把脸让开，嘿。给你个特写，女土匪，亮下脸，女流氓，亮下你的脸。女土匪，女流氓，我一回来的时候我生了一块儿，我赶紧念，不然我给外界蒙蔽一下。我不怕，我什么都不怕，而且我还不着急，他不一样，他上面我就不在乎了。反正你不是也给那点钱，就没钱你强摘了，我一分钱有事儿能来得及。哎呀，抢我摄像机！你打了一架了，已经。
给他了。睫毛我砍的长，也砍多了，那人们都是。人要没经历过这个，你看起来特别。对。看的多了，嗯，要容易的。对。